车奶茶柠檬茶的美国色新鲜水果双份双包。先生们，综合执法提示您，列车已经到达平谷站。
啊，别的，他到中还在打电话。还要走一段路，然后绕出去。一个大黑的。他打电话给我，我才带他呢。忙嘛，一年长了嘛，他带他就不带了。最多再买一个。好可能要快的吧？他快的很。你慢点儿，慢点儿是干？咱男的在慢点儿是干啦？还左半。扣的，没得事吧？扣的，我打电话的呢，我直接给我打电话的呢，别拿到那做。女士们、先生们，东河之马提示您，列车已经到达。樟木棚站站台平面较窄，有台阶，请下车的旅客要拥挤，小心台阶，确保安全。旅程先生號，列車已經到達。樟木頭站。是没人坐。那个最到那个广州东站多久？才半个小时。
这间提示你，停車已經到達。先生们，东河执法提示您，列车已经到达长平站。早知道昨天应该怎么票来？放进去吗？这怎么弄的？你也是在广东东吗？嗯，我说你也是在广东东吗？啊，那广东东到广州站要怎么坐车的？这个不可以吗？这个也可以到广州站吗？哦，这个也可以到广州站吗？不知道，你得看一下，好像是可以的，有的是可以，你应该可以翻一下子，可以到广州站的。哦，就是我想到在广州站下就行。不是，就是说你，我不知道这辆车到不到，但是有的有这个车到广州站的，知道吧？哦，明白明白。我买错，没买错，我直接说到广州站，但是没有。有，你直接说你没买到那辆车，有到广州站的。有吗？有，这个车有。我买错了，傻了。他跟我说没有，是吧？售票员啊，他说没有了。到这里下面走，到那个。
是没有立刻走的，知道吧？有的，一般是有的，知道吧？都有了，一般都有。那也没必要啊。价格都不一样。对啊。那你只能坐地铁。就算几分钟到广州。坐地铁啊。啊，是我的，不好意思，是这样弄吗？还是放在前面？看到这里有空位。哦，坐公交就广东到广州火车站，那就今天不知道堵不堵，如果堵比半个小时还要慢，打比回去。那还是坐公交车对吧？不是坐公交车更慢。我坐地铁的话是最短。就是说这个动车啊是有到广州站的，但是我没买到。对，你可以到网上查一下这辆你到不到广州火车站。上了查了买。就是价格还是一样的，就是直接没几点钟的火车？啊？几点钟的火车？我是16点。12点钟的。对，12点。那就无所谓了，坐地铁都无所谓。